刚刚那个阿咪老师讲的一个笑话，我觉得很棒，我刚才讲给你。好啊。中原，因为他这一生当中第一次，各位，阿咪老师怎么样？第一次讲没有颜色的笑话。哇！好感动，所以你很感动是不是？就有一次鹦鹉，他是练拳击的，嗯，很厉害。然后每次都跟人家打架都赢嘛，嗯。后来终于有一天呢，他的主人说：“好，这次挑战高难度。”就带来一只老鹰，老鹰，鹦鹉要打老鹰，嗯，那可以吗 ？OK， 那丢到笼子里面啊，啪啪啪啪啪，操，砰，这好，比赛结束。结果呢？一开门出来，哎呦，哎，鹦鹉又打赢了，哇，结果一走出来，妈嘞，这老鹰还真猛，不脱了衣服跟他打还真打不过。啊，摸球。他摸球，不脱了衣服，因为他毛被老鹰啄光了。哦，我们刚刚的一个笑话，我们来给宪哥掌声鼓励一下，好，好健康，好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好了，赶快来欢迎。见鬼啦！阿咪给我讲一个那个鹦鹉的故事，我觉得蛮好笑。他说有一只鹦鹉就很喜欢跟人家吵架。吵完之后还跟人家打架，鸟他一次就欺负人家这样。后来呢，隔壁看不下去，怎么那么厉害？来啊，那个小宝贝玩这些来，来啊，来啊，很凶啊，挑衅哎，挑衅哦。后来隔壁讲说，好、啊、来，我就提了一只，来啊来啊，一笼子一打开，那鹦鹉，然后一看是一只老鹰、啊，对方是一只老鹰，但是还是嘴巴硬，来啊来啊，想都关蛋了，哦来来都来，就把那笼子里面两只把它放进去，啪。一会儿那个鹦鹉出来，全身毛没有一根有剩下，出来还很嚣张，这只老鹰好厉害，我要跟他拼了，还准打